6月29号，一架中国东方航空公司的 C919国产大飞机从上海飞往成都后呢，没按计划飞回来，引发了各界的关注。这种 C919飞机呢，在中国它可是一种不得了的存在，因为呢是被称作民族骄傲，号称是中国埋头研制了15年之久自产的第一架客运大飞机。9月28号才进行了首飞，但从公布的飞行信息来看呢，周四上海东方航空公司的这架 C919客机11点06分飞到了成都后呢，回航班机一直延误了1小时45分钟，而且突然就改为了一架空客 A320飞机了。透过航班软件查询得知，东方航空 C919上海与成都往返客机从那一班开始呢，都改为空客 A320了。包括了7月1号同一个航班，也就是说 C919投入运营刚刚满1个月就发生问题停飞了。